这个网友不小心把他这个高级的惠普暗影 G0还是6789搞不清楚进水了。但是进水以后呢，这台电脑还能正常使用啊，只是说高负载的时候这个显卡会花屏。可是过了几天，情况越来越严重，花屏呢都不给他机会了，直接呢连这个3070都找不到了，只有一个集成显卡。于是这网友把这台电脑寄给售后，售后看了一下呢，说因为是进水的，只能换主板，需要8000块。这网友实在接受不了这种高价，他说这个电脑买来才1万来块钱。在这边我和大家说一下，如果你的在保电脑进水了，完全没有必要拿到售后去了，你不要一厢情愿的以为别人看不出来啊，拿过去唯一的结局肯定是换主板，当然你有钱另说。这个机主8000块接受不了，他能接受多少呢？因为照他这个故障描述，很有可能是核心坏掉了，因为先花屏后来找不到。刚刚我和这个机主打了个电话，他说4、5千块钱嘛，搞搞嘛。听完这句话，我虎躯一震啊！所以呢，咱们直接拆机，看看能不能秒杀他。打开后盖啊，我突然有一种恍惚的感觉，这是不是要昨日重现了？因为我前一个视频呢，也是独立显卡找不到，被商家拆掉几个模式管，补上去呢，就轻松秒杀了。但是这个是售后呀，他们怎么也会来修一修呢？这个呢是3070的核心，这边呢是它的供电，但是我们明显可以看到，其中有一项呢，这种模式管呢已经被人拆掉了，不清楚他为什么要拆这个模式管啊？那刚刚我们系统里面找不到显卡，是不是这个供电没出呢？我们来联想，开机，我们趁热打铁啊，我们可以看到核心供电呢确实是没有啊。不过我感觉把这个模式管补上去应该不太会好，因为像这种高级的显卡呢，他们设计供电呢会多设计几项，会有一个冗余啊。正常来说拆掉一项，供电还是会出的。撑死的话就是玩大型游戏的时候可能会重启，就跟大家买了伯爵玩一样的道理，就是功率可能不太够。不过刚刚呢都是我自己意淫的，那个只是一个标准的设计，拆掉一项其他供电会出。万一这个惠普的设计师不走寻常路呢，拆掉一项供电都不出，也不是说不可能啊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捡个漏，从料板上找一个这种长条的模式管给它换上去，万一可以好的话，大家说收4000合适还是收4500合适？找一个模式管放的差不多呢，随便磨一磨，等它试着冒白浆呢，就已经差不多了。擦干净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来捡个漏。模式管焊上以后呢，我们开机，暂时趁热打铁，看一下这个供电有没有出。哎呀，还是没有。可以看到，哇，这 CPU 供电都这么高，11代的这么牛逼吗？显卡供电还是不出啊，那就比较尴尬了。因为这款机型在这边我没有看到明显进水的地方，然后图纸呢也没有，根本就无从下手啊。要修的话，只能说把反面拆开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明显进水腐蚀的地方。这边整块主板呢已经拆出来了，看了一下反面啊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大面积进水啊，干干净净的。它不像那种进的跟屎一样的那种状态啊，那种状态的话肯定是那块出问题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主板熠熠生辉啊，这就尴尬了。本来我还寄希望于反面进了点水，然后我刀逼刀转模作样的稍微处理一下，降焊一下就秒杀了。像这种没有图纸没有点位硬修的话，难度真的是非常高啊。有网友说，你个屌吗？不要铺垫了，有什么发现吗？赶紧说出来嘛。这个网友非常了解我刚刚呢仔细观察了一下，我发现啊，这个芯片呢是显卡的供电芯片，我发现它周围啊，就是左上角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，有一个焊盘呢是黄色的，就是这里。其他的焊盘呢跟我的内心差不多啊，是洁白无瑕，所以我有理由相信啊，这块区呢可能是进过水，而且我也有理由相信这边可能掉了个键，当然也有可能没掉键，就像这样，它本来就是没装的，只是单纯的进了点水腐蚀掉了。不过经过我的分析啊，我可以确定这边100%应该有个键，因为这边的焊盘呢它是不平整的，是有毛刺的。如果是没键的话，应该是像这边这种焊盘一样，是饱满的，是圆润的，是大家所期待的。有人说，你说这么多有什么用呢？万一这边是这个售后拿了一个烙铁什么拖了一下动了一下，本来就是没有的。虽然不能说完全排除掉这种概率啊，但是我相信概率应该不高啊。他为什么拿其他地方不动，恰好要动在这里呢？就算他吃饱了没事干，动了这块，这边的焊盘应该也是白的呀，不可能是黄的呀，就像这样。虽然目前我们的推测呢是合情合理啊，但是并没有什么卵用。
我们又不知道这边到底是一个滤波电容还是一个像这种黑色的电阻。如果这时候有一块一模一样的料板，那就好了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边到底有没有键。如果有键的话，到底是电容还是电阻？如果是电阻的话，它的阻值又是多少？如果它确定是个电阻，这电阻的阻值我总不能是乱换吧，不能从1欧换到1万欧吧，这修到明年可能都修不出来啊。这理论上的分析听起来呢，确实是非常的难啊，就和如何获得女性朋友的芳心一样。那些恋爱达人呢，会告诉你要细心，要体贴，要关心她，要对她好，在她难过的时候呢，要安慰她，巴拉巴拉巴拉一大堆。很多人呢，照着做呢，还是适得其反。实际上，你要有实力，完全不用这么麻烦。比如老师我呢，就很有实力，我给李屌配的办公机呢，就是这一款。当然，像老师我这么有格调的人，不可能这么简单粗暴的。我喜欢带点乐趣来获取他的芳心啊。恰好呢，我有一张料板，虽然说不是一模一样，但是他们用的主控芯片呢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可以分析出来那个电阻到底是多少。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线路啊，这边断角的呢是一个21角，这张主板呢也是用的这个芯片。我买了好几个都是坏的，所以我印象深刻。它的21角呢是这边。刚刚老师我花了一点小心思呢，已经确定是这个电阻了，并且呢我把它移开，特意量了一下，我发现它是一个精准的 15K 电阻。那接下来的事情的话就水到渠成了，我们找一个 15K 的电阻。这 15K 的电阻很大，好像放不进啊，但是不用慌，这种事情我每天都会碰到。我们可以斜着放嘛。电阻换完以后呢，我又拼装起来了。大家也知道，我这个人拍视频呢非常的干练，从来不婆婆妈妈，不会像很多人一样天天在那里叨逼叨，在那里水视频。我的视频所输出呢全部都是干货，不会像有的人一样东扯西扯，完全没有一个重点。我呢是直击要害，所以说这样大家呢看着才比较舒服。这是我做视频的初衷啊，就精益求精，从来不拖拖拉拉。像有的人呢，结果出来了还要在那里扯一会，我呢不可能会这样，我们直接看结果。面露，很显然，今天5000块钱的已经入手了。